好，赖素吾现在所会被发现呢，就是因为呢，这个监听时间呢被检方长达两年的时间掌握了行贿细节，结果呢赶在开议之前，现在议会也大动作，请来刑大远警，要来帮助侦测议员办公室到底有没有遭到窃听。让他们扫盲。三四位远警手拿侦测仪器穿梭议员办公室，从客厅到内部办公区，不放过任何角落。一听到电流异常声，马上停下脚步。议会笼罩诡异气氛。有电波啦，但是没有异常。应该是跟最近市议会发生的一些弊案有关系吧。警方突然造访，新科议员助理也被吓一跳，还以为遇上搜索约谈，比手画脚，急忙说老板不在。因为时机点超级敏感，隔壁邻居资深议员赖素如前几天才被搜索，羁押关键就在于检方长期监听两年，掌握细节。还好哎，其实我们都是这样子开大门做大事的，我们都也没什么感觉说好不好或什么之类的。好 ，OK 啦。这头在议会待了多年的议员助理倒是老神在在，见怪不怪。因为这监听检查是每年例行公事，但今年特别赶在开议前，赖素被羁押后，五位议员又被锁定约谈的节骨眼，巧妙时机点，耐人寻味。三立新闻林文富、黄世婷台北报道。双子星弊案，谁才是真正乔世芹非常厉害的乔王呢？好，今天周刊爆料了，整件事情似乎也延烧到了马总统的大姐马以南的身上，真的有占星来护太极吗？我们带你快了解。好，太极双星的弊案现在已经冲击到马团队，那么今天周刊也爆料，连马总统的大姐马以南也有关系。好，不但是帮太极双星要